沟通无障碍，诸世皆自在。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日想同你分享的主题是点样正视自己的言语。奸巧语，谓污词，使井气，切戒之。奸巧语就是耳语，俗话讲的花言巧语。花言巧语的心是有目的的，居心叵测，心就不忠，失去了恭敬。谓污词就是脏话、粗俗，甚至是闹人的说话。这种话会令人听到很不舒服，引起人同人之间的冲突。一个人时时口出谓污词，绝对得不到别人对我们的尊重，甚至于还会在背后批评轻视我们。言语亦代表一个人的形象，现在办公室讲一些耳语不健康的笑话，这个风气不可以开。人同人之间这么随便，很有可能整个团体的气氛就被带坏了，甚至于破坏他人的心情和工作情绪。当大人讲话很轻慢、随便、嬉笑，请问小孩都学到些什么呢？他就不懂得庄重，不懂得尊重别人，这个流弊很大。所以我们在小孩面前讲话更加要注重形象，注重措辞用具，这个都是大人很容易疏忽的，因为一谈论起来情绪就跟着波涛汹涌，都没有顾及到有小孩在旁边。诈与妄是可言，诈和妄就是欺骗。一个人为什么会欺骗别人？可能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，所以心已经偏颇不忠了，甚至于他要掩过色非，自己犯了错误不敢承认，讲大话来欺瞒别人。但是用方言可不可以将过失遮挡住？要隐瞒自己的过失，还要找第二个、第三个藉口来蒙混、掩盖。弟子规讲，过能改，归于无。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过而能改，善莫大焉。假如掩饰，只会是错上加错。孩子从小一定要形成讲实话的态度。假如孩子从小就讲大话、奸巧语，这些习惯养成了，孩子还未进入社会，他的社会信用就已经破产了。所以从小一定要让孩子扎下讲话守信、真实、绝对不妄语的根基。为其事，勿宁巧。事实怎样就直接讲出来，绝对不可以找藉口掩过色非。譬如我们答应爸爸妈妈买什么东西而没有做到，一定要马上说对不住，我错了。只要是我们有过失没有守信，一定要当场道歉，对方就比较能够接受。假如我们没有做到又解释很多理由，人家心里面会越不舒服。好了，今天就和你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会。